朋友们大家好，我们现在刚刚到了今天要来的第二站，门口的讲解员在给我们介绍一些基本的情况。 OK， 现在我们去的这个地方就是一个天然形成的井，这个实际上不是一个井，它是本身是原来那儿有一个泉水，泉水呢把周围的石头腐蚀了以后，那个地方就塌方了，塌方以后呢就变成一个 sinkhole， 实际上就变成像井一样的一个 structure。 但是这个泉水每一天都会继续向这个井里头流，所以就形成这种自然的景观。大概在14世纪的时候，这个周围的一片因为有这个井水，所以很多人在这种粮食一类的东西，这个是一个当时是一个很大的社区，在14世纪的时候。刚刚那个 park ranger 跟我们说今天是不能下到井里的，因为是现在正好是蝙蝠的繁殖期，所以那边正在保护。现在我们走到这个井边上来了，可以看到这个井实际上是很大的。刚才我忘记那具体数字了，它一天还会流多少加仑的水进去。如果不是蝙蝠繁殖期的话，我们可以一直走到下面，沿着那个。几乎每一个国家公园里都会配这种知识渊博的讲解员，也叫 park ranger， 他们除了给客人介绍，也负责管理这里的一切。They use this water as irrigation, and so there's a 7-mile-long ditch that was built in 1050. Okay. And then, but it does eventually go into Beaver Creek, which is also right below the ridge as well. Okay. And Beaver Creek is the same one that flows by the castle. Okay. Yeah. 这个水的含砷量特别高，叫 arsen 的含量特别高。如果要是喝的话呢，它就会中毒。虽然不会说马上就死，但是呢。喝酒了就会中毒而死。他们在以前挖掘出来一些人类或者是动物的骨骼里面发现有的是含的那种高砷量的。这个水只是用来灌溉，但是非常奇特的是当时他们种的植物叫 Three Sisters， 是我们刚才在另外一个地方看到的。那个 Three Sisters 呢只会把砷吸收在他们的叶子上，而不会在他们果实里头。所以反而用它来灌溉这些植物是没问题的。那个 Three Sister 植物就是玉米、豆子和西葫芦。还有一个特别有趣的现象就是，不管是旱季还是雨季，这个水位只差一英寸左右。这是他们当时设计的一个灌溉的系统的一个部分，现在已经基本上都就只剩一些 ruin 了。从那个井的边上有一条小路，还可以下到它那个水的流的地方，看这水多清。这个水是千万不能够喝的啊，这个是 poisonous。路两边这些土地以前都是他们的种田的地方 farmland。